们选择心灵的自由，好不好？有自由好不好？所以我们有没有为这个感谢神啊？好，所以也要为我们有这样的自由来感谢神。那么什么时候人失去了这样的自由呢？罪进入人类的时候，人从本质上其实是失去了自由，成为什么呢？成为罪的奴仆了。所以罗马书说，人在罪里边的时候是罪的奴仆啊。我们接下来会讲什么是那种奴仆的状况。好，所以借着耶稣基督，他赦免我们的罪，又把从神创造我们之初的那个自由恢复给我们。所以我们要感谢神创造我们是一个自由的人，不是机器人。也感谢主耶稣，他的宝血赦免我们的罪，恢复了我们从神领受的自由。好，那基督徒的自由跟世上所讲的自由是不是都一样的？我想呢，有相关性，因为世上很多的那些自由的追求、自由的道理，有很多也都是从圣经来的，但是呢，也有一些差异的地方。好，我们一起来看社会上的自由的观念，从这里我们大家一起来读，来，请。社会上的自由观念，比方有言论自由、新闻自由、经济自由、居住自由、婚姻自由、饮食起居自由，这些自由都是受到一定的限定的。例如，言论自由，但不可以人身攻击；新闻自由，但不可以泄露国家机密；饮食自由，但过量就会伤害身体。哎，我还要加上一句，起居自由，但是晚上不睡觉怎么样，也会伤害身体。因为我打电话的时候，有时候10点钟、11点钟，他还没起来呢。哎，你们有没有听说有这样一件事儿啊？英国有一个青年在网络上发表一些攻击美国总统奥巴马的言论，然后呢，这个人就禁止他入美国，终身不许他进美国。所以美国这个自由的国家也有很多的要求哈。所以看来社会上的这些自由，无论是言论自由啊、新闻自由啊、经济的自由，也都是在一定的限定里面。因为没有那个限定的话，这个自由本身也没办法保证了，对吗？比方说，如果说言论自由，那骂人也自由，人身攻击也自由，那等于那个被骂的、被攻击的就没有自由了嘛，对吗？所以还是有一定的限定的，这是社会上的这些自由是有一定的限制。无论在中国、在美国、在任何的国家在这些标榜自由的国家，或者说被人贴标签是这个比较铁幕的国家，其实都是有限定的包括我刚才提到，像美国这个自由国家，阿桑奇为什么被抓呀？是吧？当然，那个每个人对这个事情的评价不一样我从心理上还是挺同情他。不过你们个人有个人的观点那基督徒的自由呢？基督徒的自由，刚才我们提到了，圣经上说，我们一起来看一下在哥林多前书的第6章，我们一起来看好吗？看圣经上怎么教导我们。好，请大家看圣经。那这边还有一些，如果你没有圣经的，请举手。没有圣经的，请举手。这边有，自己可以去拿，好吗？好。哥林多前书第6章。我们先来一起看第12节。新约第174页，简体版的新约174页我们一起来读，来，请。凡事我都可行，但不都有益处；凡事我都可行，但无论哪一件，我总不受它的辖制。所以这里呢，神借着保罗提醒我们，凡事都可行。神给我们一个很大的范围，就像神造人之初，在伊甸园中告诉亚当夏娃，除了这棵树上的果子，其他树上的果子你都可以吃。所以这个自由的范围是很大的，但是有一个限定，这一棵树上，分别3棵树上这棵树的果子你就不可以吃了。所以这个自由有没有？有很大的自由，对吗？整个伊甸园所有的果子都可以吃，这是神给我们的自由的范围。但这个自由的范围中有一个界定，这一棵树上你不可以吃。
好，神有一个要求。那么刚才我们看到这个哥林多前书这里提到呢，凡事都可行，界定在哪里呢？不都有益处，没有益处的就不要去行。神造了日月星辰，有白天有晚上，白天让我们工作学习，晚上让我们怎么样呢？休息睡眠，所以不要颠倒了神的次序啊。好，那我们再来看第10章哥林多前书的第10章，因为这两段是相关的意思，所以我就把这两段放在一起。好，第10章我们来看23到24节，新约的178页，178页，哥林多前书第10章23到24节，一起来读。凡事都可行，但不都有益处；凡事都可行，但不都造就人。无论何人，不要求自己的益处，乃要求别人的益处。下面第31节，所以你们或吃或喝，无论做什么，都要为荣耀神而行。所以这个界定是什么呢？我们言语行动在神的眼中都是自由的，但是有一个界定，就是要造就人，要荣耀神，要言语行动是与人与自己有益处的，这是神给我们的自由的范围界定。好，那我们具体来看一下，如何才能够享受神给我们的这样的自由啊？我们一起来看这两段的经文。第一个呢是在约翰福音的第8章，往前翻，约翰福音第8章第32节，新约的第104页32节。神告诉我们怎样可以得着的自由。好，新约104页，约翰福音第8章32节，一起来读，来，请。你们必晓得真理，真理必叫你们得以自由。把这句话要背起来。我们愿意做一个自由的人，不受捆绑的人，不受辖制的人，是可以言语行动自由的。得着这个自由，主耶稣给了我们一条出路，必晓得真理。你们要晓得真理，真理必使你们得自由。好，我们把这句话一起来背起来啊！好，请。你们必晓得真理，真理必叫你们得以自由。所以真理是使人得自由的一个重要的条件。有了真理，有了神的话，有了神的道，我们体会了、明白了，并且怎么样，照着去做了，就有自由了。好，那还有一段呢，在36节往后一点点，同样这一章，约翰福音第8章的36节往下来，第36节。好，一起来读，来，请。所以天父的儿子若叫你们自由，你们就真自由了。所以我们得着自由，是因为主耶稣住在我们里面，主耶稣赐给我们这样的自由，他替我们定十架，除去了我们的罪，恢复了我们的自由。因着主耶稣，使我们可以得自由。我们再来看哥林多后书的3章17节，往后翻，3章17节。新约的186页，187页，哥林多后书3章17节。现在我要请各位弟兄姐妹，是否每个人都有圣经，都在翻吗？都在看吗？有没有人没有圣经？你一定要读啊！如果你没有读，就浪费这段时间了。好，接待桌只留2个人就好，其他人到前面来坐，好吗？接待桌只留2个人，其他人到前面来坐。哥林多后书3章17节。好，一起来读，来，请。主就是那灵，主的灵在哪里，哪里就得以自由。我注意到这个，我的 roommate 非常聪明，每一次把小孩都放在第一排，所以每一次回到家里，教会唱的诗歌、读的圣经，他哇哇哇全给你背出来了。所以我的 roommate 非常聪明。你要是做一个聪明人呢，就到前面来做，你能够专心的学，你能够专心的听，才能够领受。抓紧这一点宝贵的时间哈。好，这里告诉我们什么呢？我们要得自由，就要领受圣灵。那么接着这3段经文，让我们看到人怎么样能够恢复神造我们之初的自由，就是
接受主耶稣，让主耶稣住在我们的心中。当你接受主耶稣为救主，主耶稣住在我们的心中，就会怎么样呢？就会把他的自由赏赐在我们里边。我们来遵行主的道，听了神的话，入了我们的心，入了我们的耳，成为我们的行动。每一天有圣灵的同在，常常祷告亲近神，我们就真正的可以享受他的自由了。好，我不知道各位有没有真的很珍惜自由，有没有真的很渴望自由，有没有对自己现在的状况有哪些不自由感到痛苦麻烦？今天呢，就一起来得神给我们的这个自由。好，我们来体会了，这样我可以真的成为自由，可以成为什么样自由呢？不发脾气的自由，愿不愿意？有人愿意发脾气的哈，不发脾气的自由。有没有人吸烟？你想要不吸烟，确实没有办法得胜。今天我们就要学习怎么样不吸烟的自由。Amen。哎呀，Amen 的不多，吸烟的还想继续吸吗？许牧师是不是原来也吸烟呢？是啊，王嘉玲原来也吸烟呢。我们当中有好多原来都吸烟的，现在可以不吸烟了，因为主耶稣赐给他们的自由。哎，王永志原来也吸烟呢，对吗？现在也都不吸烟了，所以不吸烟是可以的，因为神给我们这样的自由。还有很多的情况哎，我刚才讲了不发脾气的自由，还有没有？你有没有想到我不要愤怒，我容易愤怒，我不要再愤怒了？愿不愿意得这样的自由？所以在我们的生活中，可能有很多你觉得是你不想要的，但是你常常受它的捆绑。比方一到商店去了，不管那个东西有没有用，反正就稀里糊涂买一大桶，买完了回家了没有用，浪费钱。有没有想到我要追求节省金钱的自由？你们很多人买了东西然后没有用，丢在那里。有没有想到我要有这个追求节制的自由？很多的事情我们来仔细想一下，真的我们有自由吗？好，所以既然我刚才列举出这些问题来，我们来怎么样借着圣灵的同在、神的道、主耶稣的榜样，我们真的可以成为自由的、得胜的。好，那首先的第一个最重要的自由呢，就是不受罪的辖制。我把自由列在前面，人能够脱离罪的辖制，是这两个因素一起的作用，而这两个因素都是主耶稣给我们的，就是一方面把他的自由赏赐在我们里边，以至于神给我们这个自由有一种力量，帮我们脱离罪的辖制。自由是神所给我们的，罪和黑暗不会自行的退去。有一句话叫做黑暗不能自行的退去，因为什么呢？因为光来了它才能够退掉，黑暗才走了。所以同样呢，也是因为神的自由进到我们里边，罪在我们身上的捆绑才能彻底的脱落。这两个因素是一起作用的，不是说罪先退掉了你的自由才得着，是因为你得着自由有力量了，才把那个罪的辖制挣断了，赶走了。好，那主耶稣给我们的最大的自由呢，就是脱离罪的捆绑和辖制的自由。什么是捆绑和辖制？我们在教会的时间久了，常常听到这个词儿，这个罪的捆绑和辖制。今天我们来先体会一下，什么叫罪的捆绑和辖制。我们一起来读上面这段话，来，请。如同奴隶主对奴隶，奴隶完全接受奴隶主的要求，并通过奇妙的建造，古罗马的做法，人在罪的辖制中，如同奴隶在被奴隶者摆布，并取罪捕夺、淫乱、吸毒等。我们当中有多少人去过那个西安，看到这个秦朝这个秦始皇的兵马俑？有没有人去呢？我还没有去过，有人去过的，哇，你们都有看过。是不是秦始皇的墓里还搞人陪葬呢？是吗？那中国那个时候还因为有这个奴隶制度，所以呢，这个老百姓啊，那些个被卖做奴隶的人，他有没有人身自由？没有自由啊！奴隶主要说你去要陪葬，你要去送死，活人就给你埋了，去陪那个埋在坟墓里的。所以不仅中国的奴隶制度是这样，古罗马那个斗兽场也是啊，就是把奴隶抓到斗兽场上去跟那些狮子啊、这个野兽去搏斗，那人怎么能够斗得过呀？
那这些我举的例子的意思是说什么呢？在奴隶的那个身份的时候，他没有自由，完全任凭奴隶主的摆布，对吗？好，那这个捆绑和辖制的意思啊，就是在奴隶的那个身份当中，受这个罪的捆绑和辖制。比方对那个赌博的人，他明明知道他去了还会输掉，但是那个赌场就像有一个钩把他勾去一样，使得他必须再去那个赌场。在他自己的心目中好像是什么呢？不去赌场他就没法活那一天，是吗？就像那个吸毒的人也是，那个毒瘾上来了，好像他不吸毒就活不过去了似的。其实我们现在我们在座的大多数没有这个赌博和吸毒的捆绑，我们在座的好像没有这方面的问题。我们现在我们在这方面是自由的。我们来想一下，他不吸毒，他不去赌博，他能不能活过来？可以活过来的。但是他脑子中就有这样一个捆绑，觉得这一天我要不去赌场，我干啥呀？我们当中有的人邻居他的邻居就是这样的，自己的所有的花完了，然后欺骗自己的家人，告诉家人我在这做什么什么生意呢，把那边都全寄来吧。他把这边的已经全输光了，然后家里再全递过来，然后再都输进去，就是那个毒的吸引力捆绑，产生这样强烈的一种辖制。那这些都是比较严重的了。但是我们生活中的，像我刚才说的，吸烟啦，我知道在座的可能还有这个烟的捆绑，还有人可能有酒的捆绑，就是不喝酒好像就睡不着觉，不喝酒这点饭吃的就不香。会不会有人有这个捆绑？如果有的话，今天来怎么样学习可以不受他的捆绑？还有的，晚上不看那段电视连续剧，那个老王和小五他俩今天到底咋回事啊？算不算这种捆绑？你们自己答案。有的人看电视连续剧那一天就不看那一段的话，就睡不着觉了。有没有这个问题？自己想，因为这个呢，可能有这个问题的人比较多，所以你们自己找答案那有一位传道人，他跟我讲，他说有的时候他一天要讲3场道，所以很辛苦。然后呢，就有一个朋友就发来很多那些古典的影片，他就把它都存档了，然后回家想我也得有点放松的时间去看。看了一集了，就怎么样呢？就睡不着了。怎么样呢？脑子在想，那个罗密安和朱丽叶，那真是太伟大的爱情了。然后越想就越哭越哭越难过呀，越难过越觉得他们，他说我怎么了？我这不上当了吗？然后他怎么做的？啪啪啪啪啪，怎么样 ？Amen。delay， 再也不受他的捆绑，因为他发现他已经被捆绑了，就被那些情节已经在他的心中产生一种束缚。什么束缚呢？他成了剧中的角色，他那个哭已经睡不着觉了，他为他们的忧伤难过已经让他平时工作不能专心了。所以我们要有一个警觉，假如你在某些事情上不做它，就让你这一天好像是不舒服。我说那个不做它是一些不正常的事儿像我刚才说这个电视连续剧啦、烟啦、酒啦、毒啦等等的，特别这些电视连续剧，他就总是给你留一个悬在那里，就让你在想着好看下一集嘛，对吧？如果你有了这个问题，你要想是不是已经在一种捆绑和辖制当中？虽然他不是奴隶主没有那么严重，但是在你的思维当中，在你的心理上，在你的行动上，你会不会已经在那个状况里面了？开车可能还在想呢，这个某某某怎么样？好。律，我们一起来读这个下面这段话。好，一起来请。自然或社会中因某些环境和因素而形成的某种固定的模式和习惯，并且在自然界、人类社会或个人心态、思维和行为上产生控制和约束力。善行的律带来积极的影响力，恶行的律带来恶的扩散。我举一些例子假如一个小孩生长在一个家中，这个父母呢，每当遇到咱们这个电视要买一个
那个低头的，还是就买普通的？是买一个大屏幕的，还是买一个小一点的，节省一点？两个人说不上5句，就一定是吵，吵完了就是摔东西。你说在这个家里的小孩，他长大在面对矛盾的时候会怎么样？很有可能也是同样的模式，因为他就是在这个环境中，他所看到的就是这样的一些做法，他不会去用一个沟通、商量，然后呢让步解决问题，因为他没有看到过，这是不是一种律？这是不是一种模式？好，这是一种情况。那还有的可能呢？哎，有些家庭哈，这个父母做一些收贿的事情啦，送礼的事情啦，小孩长大了怎么办？哎呀，我这个问题答案答不出来了，给老师收礼去啊，给老师去怎么样啊？哎，因为在那个模式中，因为在那个榜样里边。好，那我们再来看一些被顶撞就会怎么样？我们一起来读哈：被顶撞而愤怒，遭遇不平而抱怨，遇到钱财的诱惑而贪婪，该施舍的时候却吝啬，有送来的秋波就产生情欲，为了既得的利益就说谎欺骗，面对矛盾就要争吵。我这列举的都是谁呀？都是谁呀？教会以外的人儿，张三李四王五刘六。哎，其实啊，每个人想想，是不是我们自己呀？啊，哎，假如是的，你现在不用告诉我。如果你自己知道，我就是那个遇到不平我就抱怨，抱怨老板，抱怨邻居，抱怨房东，抱怨对方怎么把我的停车位给占了，是吗？可能有的人在这一项上多一点，有的人在那一项多一点，现在都不用讲出来，自己心里想就好了。这是不是也是一种捆绑啊？遇到谁要顶撞我了，你凭什么顶撞我？有一次，哎，我的一个姐夫，他虽然没信主，我觉得他说话说的很有道理。我的一个侄女在他的学校里面工作，然后他被人有一点点的欺负吧，然后回家就很不高兴。我姐夫就对他说：“咱们就怎么不能受一点欺负呢？”我当时听我姐夫这句话很有道理呀。其实人生在世，张三有时候可能做错了事儿，那就可能让李四受点委屈嘛，那就原谅他，就包容他，因为可能李四也有时候做事情让张三感到不舒服啊。哦，那人普通的做法，我刚才列举的，差不多我们平时在很多的时候会不会这样？被顶撞了就愤怒了，哦，不平了就会抱怨，这些其实是不是某种社会形态带出的那种模式，已经成为差不多是